隔壁村的老大叔说了，这个车修好了就给5斤黑山羊。来来来，咱先看看到底是什么问题，值不值5斤黑羊？你看，按遥控锁门的时候，拉手处会发出呜呜的一响。大叔说了情况，就是这个情况，车放你这里修，下班前的时候来拿车。我想了一下，这个活应该有点赚头，当场就开干，把门板拆了，发现呜呜的声音就是从这个零件发出来的，应该是里面的齿轮磨损了，故障一下子就查出来了。我看这5斤黑山羊那是妥妥的到手，立马找了一个全新的配件装了上去。你看，就3颗固定螺丝，没拆之前看似简单实操，一点都不复杂。新的装好后，按遥控开关锁测试。你听现在呜呜的声音没有了吧？开锁门也是一切正常，可以交车。接着来第2单，50荣光倒车影像黑屏。你看空档的时候好好的，一挂倒档就黑屏了。这位老板也是做生意的，钱多就是有点抠门。上次拿了我整整1瓶除锈剂来喷他的车，凭感觉的感觉故障点，应该就是这个摄像头坏了。立马找了个全新相同型号的装上去测试看看，如果行的话，那上次那瓶除锈剂不就可以报销了吗？新的也装上，来见证历史时刻了，一挂倒档。你看现在好了吧？有时候修车就是这样简简单单的，工具也不用多，一把剪刀就行。再来看看这辆仪表台都爆裂了，就连作业也包浆了。老大叔说，当年价值30万还要加价才能拿车的丰田凯美瑞，故障问题也是简单的要死，就是这个机盖铰链差不多断裂了。发生这种情况，大多数都是因为机盖很少打开，导致连接轴生锈卡死，然后用力开盖，这样铰链就折了。拆这个也是可以偷懒的，拿块泡沫把叶子板撑开一点，就可以松里面的螺丝了。就是这个地方折了，如果再来回搬多几次，那必定会断掉。两边的折点都是这个情况，那就通通换掉吧。换好铰链后，发现顶杆也泄压了，会自动降下来。可以这么说，实在太好了。这个顶杆放仓库也有几个月了，现在碰到有需要的，那也是2斤羊肉啊！顺利完成任务，这个活不错，简单又快捷，还留了点羊毛。躺平了3天了，今天又重出江湖了，明天继续。好，明天见，拜拜。